4次，其中有2次我们会专一的来读圣经中的诗篇。诗篇中的一个非常特别的部分就是上行诗的部分。那我们已经花了多久？差不多花了几年了。从我们年轻的时候一直讲到现在，已经白头发了，已经花了很多年。因为上行诗虽然只有15篇但是实在是非常的丰富那我们大概1个月会有2次。那另外有2次是别的性质的提及，就是其中有一次是专题，我们会特别邀在本地有一些在主面前这个经历丰富的这些中壮或者年长圣徒来跟社青圣徒有专题的分享交通。那还有一次就是我们会一卷一卷的进入这个生命读经生命读经那也是已经做很多年。那因为今天晚上你们突然从天降我们真的有点措手不及那因为我们是照着这个上行诗在讲，所以呢不能凭空在这里乱讲，那你们坐在这里会很辛苦。所以刚刚我们全天姊妹已经在那个这个赶着把这个我们的讲义给印出来，所以你们现在每个人可以拿1份，这样我们在讲的时候会比较容易。我要请你们举一下手香港的人举一下手那上行诗总共这个有15篇的诗构成，就是从诗篇120篇一直到诗篇这个134篇，有15篇的诗构成那每5篇诗它是这个1段，那这个所以我们在这边有6篇的信息。6篇信息就是说，你过的第1篇是把这个5段的这个5段的15篇诗做了一个总鸟看。然后呢，就开始逐渐的一段一段来看。当然，今天晚上我们不可能也不必重复再来说这些。那现在我们是看到这个第5篇，就是你们手中拿到的讲义的第5篇，说到上行的扩大上行的扩大。他们每一个人都拿到整本整本那现在请你们一起翻到这个第5篇上行的扩大那这是我们对主在这个上行诗的经历里面的。这个第3段第4段，对不起，第4段那这个第5篇里面包括这个诗篇的129篇到131篇我再慢慢讲讲，希望你们也能够跟得上这里面有3篇诗129篇到131篇，它在我们的经历里面也是一个段落，说到我们怎么经历这个上行的扩大。什么叫扩大呢？这边我们有一个夸胡，就是成长。弟兄们，若是我们跟随主，我们这一生在一个非常健康的一个上行的过程中，这个上行的过程就会带我们经历生命里的成长。这个一个正确的跟随主的人，他无论在外面经历多少各种不同的环境可能可以有高低起伏，可能有顺境逆境。但是呢，他若是跟主的关系那个连结是健康的，是正确的，是在生命里，是在灵里，那个一定会带进一个结果，就是他经历一个叫做上行的扩大。那个扩大就是这里所说的成长那为什么用扩大这个字呢？这个扩大这个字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你就会在这里经历主在我们里面地位的扩大，主在我们里面空间的扩大，懂不懂？主在我们里面那个主权的扩大，对不对？什么叫生命的成长呢？生命的成长不只是在外面问你聚会有没有加多了呢？你圣经有没有读得更熟了呢？这些东西都可以只是浮面，对不对嘛？这个有的人也会遇到，有的人圣经读得非常熟，不一定成为一个生命成长，反而他可能很骄傲，对不对嘛？或者他可能很起伏。那生命的成长需要聚会，需要追求主的话，但是到最后那个最具体的那个显出，乃是在于我们看主在你的里面，主在你的身上有没有一种的扩大。用李弟兄的话来讲，李弟兄他这个以弗所书，他说就是基督要安家在我们的里面。你得救的时候，基督是进到你的灵里，对不对呢？但是你的魂那一部分是容许他来占据，对不对呢？所以基督在你的里面，他没有什么地位，
但感谢主，随着我们成长，基督就要进一步不止在你的灵里，而且要安家在你的心里诸部分，你的魂，对不对？心思意志情感，它在你的里面就得扩大，对不对？好，但是第二呢，你要看见这里的扩大，更是指着什么呢？更是指着因着基督在我的里面得着一个地位、主权、空间的扩大。我这个人呢，在主面前，我也已经成为一个被扩大的人，对不对？从前我起来爱主，我起来追求主，我这个人非常小，我这个人非常自我，我这个人非常这个以自己为中心，对不对吗？我能够喜乐，我能够长进，我能够进功用，我能够更多的好像能够这个为主做这些，我就觉得非常满足啊。但是呢，无论怎么样，我一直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人。到底主他要什么？主需要什么？主要得着什么？我不一定在乎，我也不一定觉得需要去了解，对不对？我只在乎我在聚会中能不能敞开，我在教会生活中我能不能得着大家的注意，对不对呢？我只在乎我个人我的恩赐我的功用能不能得着更好的一个发展，对不对？你看弟兄姊妹，这些东西好不好？都不坏，但是这些东西它不够，因为这些说出你这人没有被扩大，你没有被扩大，懂吗？你一点都没有被扩大，为什么？因为你一直还是以自我的得失为中心。好，所以我现在告诉你，就是说这边说到上行的扩大这个扩大这个字，它含内外这两面。我再说一遍，它首先是指着主耶稣，就是主这个基督，在你的里面有没有因为你这么一路所谓的上行，他就得着我刚刚说的几个东西，对不对？主权的空间的，还有什么地位的扩大。为什么你们所有的人都睁着两个眼睛，这么很疑惑的看着我？我觉得我也很疑惑。难道你们昨天才得救吗？你要明白各天君你不是你是得救很多年了，对不对？你看我讲这些，会不会让你很疑惑？你们都是香港的死人，跟你们半生不熟现在就当作很熟都不见话了。你们得救多久？14年了，哇，那很资深了。那这个，抱歉，我跟你也是有点陌生，不是太熟。你应该是和领队带头很久，对不对？你是非常久 ，long time ago， 对不对？感谢这样说。这个你看这个扩大，我这样讲，这个应该领会。是。这个扩大是什么意思呢？扩大就是指着主耶稣在你的里面那个主权，他的地位，还有在你里面的空间有没有被扩大？对不对呢？这是很厉害的一件事，这很厉害。那这个在这里，所以我们夸的一个夸我叫成长。意思也就是说，你对这个扩大，你先要有这个领会。什么领会呢？就是主在我的里面有没有得着一种的成长。那第二呢，我们用扩大这个字，就是希望你对成长这个字不要领会的很这个怎么讲，很有限。也就是说，你想想看，当主在你里面有一种的成长，你这个人在主面前会不会相对的也有一种心态、度量、心胸的扩大？会不会？为什么没有人回答我？我的话应该不是很深奥，对不对呢？你这个人自然在主面前，你那个心胸、你的感觉、你的度量也会扩大。所以我刚刚说，从前你是关心，今天这个聚会真好，我真享受，对不对？而且今天这个聚会真烂什么这个弟兄在这带什么觉得真差劲，我不来了。你看，就说出你爱不爱主，爱主。但是呢，你爱的很自我。你爱的很小气，你爱的很自私，对不对？直到有一天我说这个聚会好不好？这个聚会真好，所以今天这个聚会，好像有点多，但是我还是来，对不对？我来的目的不是只是为了我的享受，我来的目的更是愿意因着我的存在，这个聚会就更多了一份的祝福，对不对呢？你看这个我讲很小，我还没讲到开展非洲，我还没讲到，我只讲的很小，对不对？就是在你生活的范围，因为这叫做扩大。特别你们这些年轻的，对不起叫你们小姊妹不要生气我
你应该是很小的父母，看这个脸，你是学生还是在职？学生嘛，你看我是教会生活的老手，对不对？那你是高中生、大学生还是国中生？大学生啊，大家都不服气哦，大学生，好，能不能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对不对？好，感谢主，慢慢，我们整个这个人，我们在主面前那个心事，那一种的心胸度量也跟着被扩大，对不对？弟兄姊妹，我愿意一再反复讲这两件事。你外面那个对主的心智、心胸的扩大，不能也不可以是在主在你里面那个生命扩大之外。在生命扩大之外，我对主有一种心胸的扩大。那对不起，我用一句不好听的话讲，就叫世界人说的，那就是野心啊。我们中间对野心这个字是很厌恶，很不喜欢。世界的人喜欢，世界人鼓励啊，年轻人，你们要有野心，对不对？要有大的野心，大的就是你能赚1000块，不要只赚100块，对不对？你能做董事长，为什么要做小员工呢？但是教会里我不能。不可以做这个事，对不对？好，换句话就是说，我怎么健康的能够让我成为一个在对主心智、心胸那个胸襟都扩大的人呢？你必须先要回过头来问主，你在我的里面，在我的灵里有没有主权、空间、度量上的扩大？对不对？让我这反来覆去已经讲了好几遍，大家应该能够领会啊。好，那因此呢，在这里我们已经讲过129篇，也讲过130篇，对不对？这个129篇里说到主的制作，主怎么制作你呢？主怎么来扩大你这个人呢？主乃是借着一个完全不合理的手段，就叫这里所说的患难的更离。我们不会再去进入这些经文了，因为已经讲过很多遍了。我今天为了你们香港来，我就稍微回复一下，复习一下。这个患难的更离，就是你看农夫在那里耕田，是因为那个田地犯罪了吗？是因为田地犯错了吗？所以他用犁刀去整他，去对付他。你这个泥巴地真是可恶，犯了罪，所以我用牛拖这个犁来整理对付你一下。他跟这个整个土地的对错是非根本没有关系。不是因为那个泥土背叛或者顶撞了，或者什么，不，它根本不是对错，乃是为着什么？乃是为了让这个泥土适合来耕种，适合让生命成长发展，对不对？这叫患难的耕耘。你作弊被学校记过，你不要说这真是我为基督受苦，你这个乱讲一通，对不对？这叫活该，你要悔改，对不对？但是你因为传福音，结果被学校盯上警告，感谢主，这叫患难的更离。好，我这样举例你就懂了。好，那第二呢，当你经历这样患难的更离的时候，你要知道，更离的本身不会叫你被扩大，更离的本身不会叫你经历生命的成长。什么叫你成长呢？乃是当你被更离的过程的时候，你有一个反应，就是转向主去。这就是第130篇，他就有一个这里说我的回应，怎么回应呢？就是深处的呼求了，懂不懂？弟兄姊妹，你不要以为这件事很简单，这种信息在我们中间听不胜枚举对不对？我们要转向主我们要连于主，谁不会讲？对不对？你也会跟别人讲，别人也会跟你讲。但是弟兄姊妹，我告诉你，当你经历那个不合理的患难的更离的时候，能够那样的自动的自然的有一个直接的反应，不是埋怨，不是对抗，对不对？不是翻腾，乃是从深处来向主呼求。我告诉你，真能这样的人就叫得胜者，那是不得。这种的功课，我可以告诉你，包括我在内，我已经跟随主这么多年了，我都还不敢说非常熟练。当然，我绝对应该比你们更熟练，懂不懂？现在，但是呢，也不敢说这么熟练。有的时候一遇到一件什么或者，这个也会跟着波动。但是因为苦吃的多了，那么被对付的多了，所以也不敢乱来。所以个2下就有点翻腾，赶快主对不对？我跟你讲，是什么叫你的那个根这个犁沟伤口里面能长生命呢？就是你主这叫深处的呼求也就是从你的灵深处来连于主这样的呼求。你的一生就是在这个反复不断的过程中，懂不懂？反复不断的过程，你这么爱自己吗？你这么不愿意牺牲自己吗？主就拿一个犁推着那个犁刀，把你离开，
你越我受伤了，我裂了啊，我这个身上伤痕啊，血肉跟好惨啊，你越要保护自己，主越去离开他。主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做？不是故意要跟你作对，乃是要叫你从你保护自己、爱自己、那么在意自己里面得释放。你若是不能从那样一个那么爱自己、保护自己、在乎自己、可怜自己、同情自己等等这里面得释放，我问你，主怎么从你里面长出来呢？阿门不阿门？对不对？好，所以我再告诉你，你若是有心跟从主，你这一生啊，你会发现。你要会不断的反复经历这两件事，懂不懂？一个就是主做，一个是你要回应。主做什么呢？主不断的跟你，借着你的公司，借着你的工作，借着你的家人，加上你们很多人都是结婚了，借着你的丈夫，借着你的妻子，借着你的儿女，还有你这一生啊是经历不完的，反反复复。你看一块田，对不对？等到这个田再也不能耕耘了，就是废田，它就没有存在的必要。对不对？只要这块田还存在，这个田存在的不管有多少年，10年、20年、50年、80年，它永远在这个反复，它存在的价值就在这里面，对不对？好，它收成之后没有什么休息时间，最多休耕一下，又开始耕耘，对不对？耕耘之后施肥，然后又长东西，对不对？什么时候等到这个田不再能长东西了，也就不必耕耘了，就表示它没有存在的价值。对不对？求主怜悯我，好吧？叫我们这些人在主的面前，无论经过他多少的耕耘呀，我们都能够因着有一个正确的反应，让他知道我们仍然有存在的价值。你那个正确的反应是什么？就是第130篇，主，无论你怎么耕耘我，反来覆去，反来覆去，我永远能向你有从深处的呼求。向你有一个从深处生命的回应，这样大家清楚了哈。好，那再来呢，我们就来看这个今天我们要看这篇诗啊，这个我剩下时间不多哈。这个我们来看第131篇，就是这个第3段。这个弟兄姊妹，这样一个反复经历主的制作、患难耕耘，而产生对主有深处呼求回应的人，那个最后他就不断的在一个过程，就是与主成一了。你们找得到这一段吗？特别香港的弟兄姊妹，第3啊，这里说与主成一，找得到吗？还有抱歉，你们大概是惯用简体字，我们这繁体字是你们是用繁体，那太好了，感谢主了，那就没有问题了，好吧？好，那我们第3一起来念一下，好吧？与主成一，全然的相信。弟兄姊妹，我真喜欢这个，真喜欢这个。懂不懂？这里就给你看见什么是你的成熟，什么是你的长进，就是经过这些耕耘，反反复复的耕耘，还有经过你一再的操练，你成为一个非常熟练。无论主你怎么耕耘我，我都只有一个回应：我从深处呼求你，我从深处转向你，我从深处向你打开我的全人。结果你就越来越成为一个与主成为是一的人。对不对？我再说这些话你都很熟悉，但是呢，在经历里面绝不是这么简单，对不对？有多少人经历耕耘之后与主是一，对不对？大部分人经历主的耕耘之后就翻了，对不对？主啊，还有天理吗？主啊，你还算主吗？对不对？主啊，你公平吗？你算什么主？对不对？我跟你讲，基督徒骂起耶稣来了，我讲一样是口不择言。没有主的时候，什么话都照样骂。基督徒向着耶稣心硬的时候，我跟你讲，那真的比世间人的朋友彼此翻脸还厉害。你看我们弟兄姊妹有的时候一起来说，我不惧悔，哇，他真不惧悔。你跪着求他都不会，你看那个心刚硬，对不对？好，所以你知道到最后他带进这个结果是不简单，他成为一个与主是一的人。对不对？好，这里说与主是一，这个与主是一从哪里看出来呢？就是他被带到一个全然的安息里去了。那你知道吗？你想这个安息什么意思？安息就是睡觉，什么都不做。尤其我们在读这个131篇第1节，最容易偏差领会存在。我们来读131篇第1节：耶和华，我的心不可怕，我的眼不可怕，过于重大。稀奇的事情，我也不去行。你看，这个话多容易误导我们，让我们误解领会
什么是一个与主失依、进入安息，或者说什么是一个生命成熟的人呢？就是天天什么都不做，睡觉，对不对？这个讲的不是很清楚吗？耶和华，我的心不狂傲，对不对？像你们动不动哎呀就要干这个干那个，开展这是狂傲动不动就想非洲动不动就想哎呀这个南美印度你看，哎，建文你看你也是我们的青年才俊嘛，对不对？哎，感谢主，有没有曾经做梦？我要到海外去好好开展，或者我要去兴起什么照顾？像你这么爱主的应该会，对吧？对不对？你是不会再去做梦，我要赚什么第一桶金盖一个住什么豪宅，对不对？像志伟这些都会。那你看你这个心是不是很狂傲？那我这年长的用就对付一下，你这个年轻人真骄傲还有我全世界都这么多年了，我都不敢想这些。你几岁了？告诉我几岁？29，才29岁，我59岁了。那你爱主几年？告诉我。算一下，有这么久你29岁最多爱主29年嘛。我已经爱主快40年了，我都不敢。你还在想非洲？你还在想印度？你狂傲，你这个心。你看，我们是不是很容易领会这个？大家一起说阿门。阿门，对不对？那你看保罗他们是不是很狂傲保罗大哥当时那个地中海四围天翻地覆甚至人就说他是得了瘟疫而且是像瘟疫一样，对吧？那些告翻天下的人，从这个角度来看，保罗他们这些人真是太狂傲了，对不对？好，第二个，他说我的眼也不高大，对不对？你看你想去非洲，你想去印度，你这个眼真高大。告诉我，你旁边人都得救没？你看，还这里没得救，那里没得救，所以闭嘴，闭眼，不要做梦先好好安顿在这边，你看这个眼不要高大。没有人说阿门。过于重大和稀奇的事，我也不去写。我想这些经节有的时候你如果是单独读这一句，真的容易误导。然后你如果前后把它连起来，你还真觉得非常的迷惑，到底这些东西在讲什么，对不对呢？一面这一段给我们看见那个扩大，对不对？我们这个人经历与主失依，我们到最后我们的心胸度量应该成为了那样一个被主扩大的人。而不再是以自我的好坏得失为优先考虑，对不对呢？但是另一面他又说什么东西这个心不狂傲，眼不高大，然后呢重大的事也不去行。我想人的一生就是活在这3件事：心、眼、行。阿门，对不对？你的心决定你的眼，你的眼决定你的心，阿门，对不对呢？你的心想赚大钱，你的眼就天天要看钞票。看人潮，人潮就是钱潮，对不对？然后你的脚就是行，我在那里开个店，对不对？赚大钱。阿门吧。像你们的大人，如果像他读大学，他的心，我要好好受教育，那就是心嘛。然后你的眼就是哪一个大学？亚洲大学还是什么？是北京大学还是什么？对不对？然后你就行了嘛。你怎么好像不是这样？我在讲什么？你以为在听你刚说你不是大学生吗？好了，我没有时间跟你们，还是我们，好了，不讲了。那我再讲一个更贴近你们的，我不喜欢举这种例子，有时候弄的话有点轻浮。这个有的未婚的年轻妞子们也是一样的，然后已经结婚对吧？像李晨燕对不对？她已经结婚讲究对不对？到了适婚年龄，对不对？心就想结婚了嘛。这当然要说阿门嘛，对不对？你不想结婚，那我就叫你姊妹离家出走。你就想结婚嘛，心这样，那眼就会很自然嘛，很自然嘛。有一天在聚会上会说，你姊妹呢？你姊妹怎么不见了？在这里有一天散会的时候，不知道怎么搞，那个眼睛啪就跟他四目相接了，4道闪光，对不对？你要承认说阿门。没有这回事，我要在座很多弟兄为什么没有啪？很多姊妹为什么没有啪跟你？对不对？就是你心嘛，想结婚，然后有一天那个眼似乎有意又无意的啪好了，然后就行了嘛，行了就感谢主，就跟前面离婚交通嘛，是不是？还是自己就这么干？他很规矩，他不会这么乱来的
他就跟前面用交通，然后他们交通就开始行啦，对不对？约他喝咖啡啊，约他在爱河边啊散步啊等等，对不对？然后就鼓吹革命啊，赶快加入，赶快加入，你一生幸福啊就开始，对不对？好，那弟兄姊妹，你看见没有？我们在主面前也是一样，也是一样，好吧？这里先说耶和华，我的心不狂傲，我的眼不高大，过于重大和稀奇的事，我也不去行。啊，到底这些东西在我们的经历里是什么？你如果从浮面上浅的一面来领会的话，你就领会，凡是属灵的人啊，凡是所谓的成熟的人，那大概就是天天坐在会所里面闭眼祷告，什么都不懂。但你要看召会历史，又不是这样。召会历史，我因为自己做召会历史，我很有兴趣，做了很多，所以我就看所有的召会历史，那些在主面前这个存在有价值的，后来都不是这样，对不对？这个圣经也说，我们在主面前要立大志，事大管，对不对？还有认识神的人必刚强开阔。现在问题就在这些圣经摆在一起，不是很矛盾吗？怎么回事？一般来讲，这里说心不要狂傲，然后眼不要高大，然后重大稀奇的事不去行。但另一面，圣经很多地方又说，对不对？我们应该是什么？心中设大志，立大功。你不能推翻这些圣经的存在。阿门吧？到底这些东西怎么摆？那我这一段有点难讲啊。我慢慢试着讲。我那个里面我知道这个里面，我要寻找这个发表啊。这里说耶和华，我的心不狂傲，我的眼不高大，过于重大和稀奇的事，我也不去行。比方说弟兄姊妹，我自己，我的父亲啊，早年反对主，不信主。那我想你们在座年轻人很多，可能家里也有，就是爸爸不愿意得救，而且甚至反对，对不对？你希不希望他得救？对吧？那不希望在这里也一定要讲希望，不然像话嘛。你绝不能在讲我不希望，他是不会的，对吧？在逻辑上你当然讲希望，但是包括我在内，我第一个先承认，我年轻的时候，我从来不相信他会得救，我简直不敢相信，因为我太了解他。那你说你爸是怎么样？一定是这个坏到极点。我跟你讲，我不相信我爸会得救，就是因为他好完美到极点，他太完美了。他是一个在商场上，那应该是最肮脏、最复杂的地方。医生在商场做事，但是我看第一个他不抽烟，够厉害。那你说他抽雪茄，他当然不抽，他不抽，干干净净。第二他不喝酒，第三他不应酬，懂应酬。你们懂应酬？第四，他绝不收礼，什么人来啊、拜访啊、送给你，对不起，他不收。你要走，东西带走。你东西不带走，你就不要走。你坐在这里，我不理你，你自己走。我爸爸够厉害。所以呢，多少弟兄姊妹，包括我妈妈什么，我们带人来跟他传福音，他也很幽默。他说你们这些罪人需要耶稣，我不需要。你看不简单吗？所以我跟你讲，我向你承认，我小的时候我也那个时候很年幼嘛，我爱主，我也信主，我也什么，这你说叫我爸爸能得救，我爸爸能得救，我简直不敢相信，他能得救，而且他老是就是开玩笑，老是说一些很得罪，反正很轻浮的话。你看这个东西是问题在哪里？就是这里说，重大和这个过于稀奇的事主说不需要人你来决定。你懂吗？我是谁？我是谁？我不要说我不是爸爸，我是他的儿子。我爸爸是神造的，我爸是神造的，对不对？他能不能得救是我来决定的，他能不能得救是我来判断的，他能不能得救是我来可以借着分析来得出结果的吗？你们为什么都没回应啊？你懂吗？你心里想他不会得救，你的眼睛就不会关心他。你眼睛不关心我跟你讲，你的行为上你完全不会有一个合适的行为。现在你能领会吗？我们常常在那里常常在那里。什么叫心狂傲？心狂傲就是说，当我在那里想，我爸爸是不可能得救。我跟你讲，从主来看，你这个人你狂傲，你是谁？他的得救是你决定的，还是主决定的？我们这个人狂傲，你都不知道你在主面狂傲到什么地步。我们常常看望一个弟兄，看望到就灰心了。哎，算了，不要再去看，他没希望。我跟你讲，不用再去看，他没有希望。我们已经看过多少遍，
哎呀，甚至有的人还去拜偶像，还是什么，哎呀，完全沦落世界。所以不用看，祷告大家也不用，没希望。因为你知道，当你在这里有这种替他断定的意念的时候，就是说你这个人太狂妄。所以有的时候我们鼓励弟兄姊妹传福音，我们就说弟兄姊妹，你先不要断定别人能不能得救，你自己想想看，你能得救吗？懂吗？你想想看，在你没得救之前，你曾经有一天想过你会得救吗？景照，你想过吗？景照，他才更不能得救。你不要看他坐在这里老老实实的正正派，他超级会赚钱的。你们信不信他很会赚钱？你信啊？那我很怀疑你这乱讲对不对？你看这么一个正派的人，对不对？这么一个规矩的人，对不对？你看脸四四方方的，对不对？他怎么会赚钱？都是老奸巨猾嘛，都是那些对不对？都是那油嘴滑舌的人赚钱。他怎么会赚钱？他真的超级老实的。我跟他在一起对话，又憨厚又老实。他曾经会赚钱赚到什么地步？你知道？每天回家，他不是赚月薪、年薪，他是赚日薪。每天回家，他姊妹说，每天回家2口袋、4个口袋装得满满的钞票，然后回到家里要把钞票拿出来往抽屉塞不进去，因为抽屉里也已经满了钞票，抽屉都抽不开了。他姊妹就很烦恼，因为家里这么多钱怎么办？不知道怎么花。你想像这样的人，他能得救？你告诉我，你告诉我。他不要说了，他根本连想这个问题都没有想过。但是景照今天全时间的，他现在是资深全时间的，资深全时间的，阿门吧。你懂吗？这句话，你现在能领会这话多严肃？我们那么容易的就批判一个人，他不能得救，他不能爱主，他不可能全天，他不可能这样，他不可能那样，对不对？这句话警告你要安息。你不要这么多烦恼，你不要这么多独断独行，懂吗？你不要这么多自以为是，请你安息下来。你要成为一个与主是一的人。什么叫做与主是一呢？就是我放下我的看法，我放下我对事情的一种的断定，懂不懂？我让这个断定让主来做，最后这个决断是主做的，对不对呢？我想你们在这里，你们一堆年轻人，对不对？你们也不会是生下来就爱主。要你们讲故事的话，可能很多人都是，对不对？很多的这个故事，我自己也在外面流浪7年之久，我从来没有一个意念要回来爱主，还全时间见，那真是怎么可能？但是弟兄们，我今天在这里全时间，对不对？这些都不是我们以前能想象的，我相信也不是我们以前服侍我们的人，包括为我们祷告的家人能想象，对不对？但是弟兄姊妹，你一想，不能祷告。因为你想，他怎么会得救呢？不可能，他既然不可能得救，我祷告什么？阿门吧。所以这里才说，你的心小心，不要狂傲。什么叫狂傲？狂傲不是说你要去非洲开展狂傲，那所有开展非洲的都应该打回来。去印度开展狂傲，那所有我们都不应该开展，连区里面都不要开展，天天守你的小牌就好了，对不对？所以你看这里面它不是矛盾的东西，它乃是说你的心是你的心。你开口第一个，你的心要小心，你不要越过一个主没有量给你的事，你去要断定它，对不对？现在大家能领会吗？什么叫我再说？什么叫心狂傲？就是你要在主之外，先来替主断定一个人、一件事、一个局面的可能性，那叫狂傲的心，清不清楚啊？所以就是说，耶和华，我的心不狂傲。但弟兄姊妹，你要知道，这样一个安息与主是一的不狂傲，它乃是从这个129到130篇这么一路来才能产生，不是你想要不狂傲就不狂傲，清不清楚？那第二呢，我的眼也不高大，对不对？我的眼不高大，就是我们常常会觉得你这样做他能得救吗？因为比方说旧约，若不是记载在圣经上，我们还真不信。即或记载在圣经上，我们的信也是不得不信的。今天如果再发生一次，你还是一样不信。你能信耶利哥是他们这么又喊又叫吹什么呢？他们吹号不是对吹号，就是整个城墙被打。我问你，你相信？我们今天都相信，因为已经是历史。假如你是当时的祭司，约书亚就说：你们走在军队前面，不是拿枪，不是拿弓，不是拿剑，吹号。什么都不要说，7天
而且7天还不是先吹好，安静绕。我就说我是呆子啊，你懂吗？我还在绕的时候，就给人家从城墙上射箭射死了，阿门吧。但是你要知道，这个不是你啊，不是你来看，这个眼就是看。我们常常很相信我的眼光，我远远一看你成有这个人不是料的，他不是料。我想很多你看不是料的，后来变长老；很多你看是料的，后来背叛主。你怎么说？懂我在讲什么吗？对不对？所以眼，你的心不要狂信主来信主来锻炼事情。你的眼也不要高大，以为你比主高明。就我看攻耶利哥最方便的方法就是用机关炮，对不对？那哪里攻耶利哥是就这么吹吹号，这天下哪里？你以为你比主高明吗？你看这段圣经是不是很有意思？我看这段圣经是有2种人能信，一种就是白痴，没有判断；还有一种就是生命极其成熟的。懂吗？他再来对世界的看法，已经完全不是根据人的推理，人合理的判断，他乃是完全与主是一。然后这个说，过于重大和稀奇的事，我也不去信，对不对？弟兄姊妹，我再说那些奥秘的事，人的重生是奥秘，人的悔改是奥秘，这些都是重大。人怎么会悔改？这是不可思议的，对不对？人就这么听一个诗歌就悔改，或者听一个见他悔改了。他说怎么会悔改？这在物质的范围这是不能解释的事。然后人就重生了，这怎么回事呢？对不对？这叫重大，而且真是稀奇。同一个见证在福音聚会里，他听了就哭了，他听了根本不屑，这是怎么回事？是这个见证，这是极其奥秘的事。阿门吧。所以这些东西摆在第一节，就是一开头就是让我们看见。我们需要成为一个放下主见、放下自我的人，我们要成为一个与主是一的人。借着这样与主是一，我们就成为一个能在他里面全然安息的人。弟兄姊妹，我看我今天就讲这第一节了，没有时间了，因为后面我们还有一些重要的行动要交通。你看，光这个第一节宝贝不宝贝啊？我们再把第一节读一下，好吧？耶和华。弟兄们来读好吧，耶和华，我的心不狂傲，我的眼不高大，过于重大和稀奇的事，我也不去行。这些经节，你若是从这样一个深层的角度来看，你这一生你跟随主，你整个这个人会改变，你会改变，懂了？这个很有名一个故事，就是我们香港也都知道，这个第一个到中国来传福音的更正西教士。就是马礼逊，200年以前，他到中国传福音的时候，什么年龄？就是你这个年龄，你在这吓到20几岁，20岁出头，马礼逊，一个英国人，马礼逊，你们很多人应该不会陌生，他就站在这澳门嘛，对不对？他要从英国要到中国传福音的时候，那这个当然那个就是当时那些是震动当时，就这么一个年轻小伙子，200年以前的中国。你想想哪里是今天的中国？这简直是完全是被西方世界觉得根本不能去，你去就是送死嘛，不止各方面落后，尤其在仇视西方对不对？然后呢，非常封闭，不能接受这西方情况。他去之后，他到纽约，他从这个英国这个出航之后，经过大西洋到纽约要办签证，再经过太平洋，真是不简单，8个月。做这个无动力帆船这么来，然后经过纽约的时候，他的风声早就连纽约都知道。他在要办签证的时候，他太年轻了，所以那个海关的人员看到他脸这样很不屑的，你真相信凭你是下面就不好意思讲，这臭小子这个话不好讲，对吧？就是凭你能去翻转这个5000年之久的一个古老的国家吗？你知道他讲什么话？好厉害！他一点不逞强，我干给你看，那就完了，这个大肉体。那还有什么？我是在告诉你，我其实也是被逼的，我也不知道，那就不用去了。他真说，他真说。
他真认识。他没有，当然他可能也没有想到湖南办海关怎么会忽然问他这个问题。他迟疑了1秒钟之后，他就很平淡的跟他对方讲，很沉着的讲，他说我不信，就是他人家问你真相信凭着你就能去改变这个5000年的国家吗？他想了摇头说，摇头，我不信，我当然不信，我不信我能吗？但是呢，马上说，但我信神。你看这个人大不大？无论是野心大，还是度量大。你懂我意思？你懂我意思吗？这个能不能不在我啊？能不能在神啊？对不对嘛？弟兄们，你在这里看，这里有一个人，真是不可思议，年轻人，这么年轻，能够这么属灵啊！所以你看，在那个整个过程，你看见在他身上有一种与主失一的安息嘛。求主怜悯我。我的意思也就是说，后来主借着做他做这么大的事，对吧？他完全不活在自己里，你完全想不到，当他过世的时候，他不是讲他只有10个人得救，那10个人也不简单，都不是挂个名啊，10个人得救，个个真的是得救的基督徒，爱主，围着他床边哭。他讲更厉害的话，他说你们不要灰心，不要难过，不要失望，100年之后，中国要有10000倍的成长。根据谁？他都要死了还10000倍成长，谁干的？你懂这意思吗？也就是他知道神能，不是他来决定。中国怎么样？不是在他决定。中国啊有什么转变？不是他来断定，也不是当时的状况来评断，那是因为他认识主，懂吗？他就在灵里有一种与主失一的安息。求主也得着我们，好，就我们要学这样的功课啊，我们也成为一般让主在我们身上得扩大的人。好，有点祷告，200分钟做祷告，然后我们一起。